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64岁港星曾志伟近日深陷近亲风波，先是被中国媒体爆料曾染指女星蓝洁瑛，又被中国金牌模特儿娇母韩颖华指控多次性侵女艺人，事件愈演愈烈，许多圈内好友都出面替他说话。曾与他多次合作的资深导演朱延平今日14也透过私人脸书发表看法。朱延平在脸书发文，直言对于曾志伟性侵女星一事，只有六个字形容，打死我都不信，力挺好友清白。此外，港星谭咏麟12日在中国广州出席活动时提及此事，透露曾私下询问曾志伟真实性，当事人笑回，怎么会是真的？他表示蓝洁瑛和曾志伟是多年好友，希望大家不要担心，勿轻信无稽之谈。导演朱延平发文力挺曾志伟。资料照记者王文林社。港星曾志伟近日卷入性侵风波。资料照记者王文林社。